他现在知道你的感受了。虽然我很想看到他伤心，但现在我并不觉得好受。我本以为让他付出代价才公平，但错上加错还是错。没错，你说的对。夜幕忍者，我真的非常抱歉。或许我们能修复。不，是你毁了他，所以现在我决定要毁掉其他人的艺术作品。你们够了，忍者们！我知道这都是我的错，但你的雕塑看起来仍然很好。是啊，它看起来真的很像你，除了有伤。是啊，你一定花了很多精力吧？现在展出了。别再说了，只有一件事能让我开心，那就是毁掉这座博物馆，把它推倒，忍者们！不要，夜幕忍者，别这么做！快抓住我，飞比侠！超级大力金刚手！忍者们，给我把那个雕塑变得更重一些。把它交给我吧。我可以修复它。我的雕塑毁了，但我能拯救夜幕忍者的，还有其他人的作品。水翼小英雄该上场了。把夜幕忍者交给我，你去里面拯救那些艺术作品。超级盲松！嘿，你要对我的手做什么？我在想你能不能把它借给我，夜幕忍者，帮我一把，可以吗？哦。天哪，我坚持不住了！超级大力金刚手！雄鹰展翅！变成这样都是我的错。如果不是我在胡闹的话，他早就应该安全地躺在床上了。没关系，飞比侠，但现在我们得让他下来。拿着这个，水翼小英雄该上场了。超级大力金刚手！我接住他了。飞蛾们，把我的月光刺拿回来！来我这边打呼，快来这边！哦，我抓不到它，怎么才能把它弄到地面上？你们离它远一点，它是我的。过来这里！加油，伙伴们，我们得把它引到床上去。哦，我知道了，要用气味来引导它。卡麦隆总是跟着好闻的气味走，还记得吗？有了，饼干，超级盲松！饼干，好棒！抓到了！现在开始，你是我的木偶了。不，它是我的。这一下我抓到你了！你以为你的小破车能追上我改造完成的超级忍者校车吗？哇哈哈哈哈！那辆忍者校车看上去很结实，万一我的车扛不住怎么办？我们来帮你了，飞比侠！别担心，飞比侠，我来了！这下惨了，我被粘住了，救我！飞比侠，我们需要你的帮助。我刚听到了什么？你们需要我帮助？这是朋友该做的。朋友之间要互相帮助，你们两个也一直在帮助我。是的，所以从现在开始，我也要帮助你们。睡衣小英雄该上场喽！哦。
意大利金刚手。你在干什么？你这偷东西的家我的飞比侠机动车。如果我没有忍者校车，那我就抢走睡衣小英雄的一辆车，然后把颜色喷成忍者黑和忍者蓝。猫小子，猫头鹰女，我需要帮助。我马上来，飞比侠。我现在该怎么办呢？夜幕忍者总想要到总部去控制我们。啊，你要帮我吗？太谢谢你了，小忍者。当你需要我时，我该帮助你的。唉，当别人遇到困难时，我们都该帮一把。抱歉，睡衣小英雄该上场了。现在，如果想让我放了你们的话，就乖乖告诉我怎么样进入你们的总部。什么？没门！啊？什么？你下来了？没错，夜幕忍者，你永远不可能掌控总部，更何况还由我来阻止你。哦，所以是你让这只小猫恢复自由的，对不对？无敌猫跳，结束。愚蠢的忍者们，我自己来阻止这些讨厌的家伙吧！粘粘贴，粘粘贴，粘粘贴，小心！哦，不要再去帮他了，你这个讨厌的小忍者！超级猫速，好了。这样不公平！你们这群睡衣小英雄总是来破坏我的计划。猫小子，你要去干什么？帮忙。英雄会帮任何人，即使是夜幕忍者。哦，好吧，我得承认你的选择是对的，小忍者。我应该对你说声谢谢。走吧，忍者们。月之你在那里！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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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快点，猫小子，用音响鸡爪把那个金话筒抓回来。音响鸡爪？要怎么？那里那个按钮。啦啦啦啦啦！嘿，成功！哇哦！飞蛾们！哇！哦，没摔坏吧？啦啦！讨厌的家伙们，把我的金话筒给弄坏了，这全都是你们的错。坏了！哦，这是我的错。现在谁都看不到演唱会了。不要听他的，要不是他拿走了话筒，也不会变成这样。是的，但我一开始就不应该暗示你我想开音响机的，而且我也不应该拿你们给我的这些东西。我真的很抱歉，让你们为了一张票而竞争。是我们一定要让你做出选择的。抱歉，猫头鹰女。我也很抱歉，你不能去，那我也不去了。没关系的，现在最重要的就是把金话筒给拿回来。睡衣小英雄该上场了，就算现在话筒坏了，你也不能把它占为己有，月之女，快把它给还回来！它即便坏了，但是它依然闪闪发光，是我的，我的，我的！猫头鹰女，一旦我们控制住了飞蛾们，你就从他手里拿回话筒。来这边，飞蛾们，你们肯定抓不到我哦！无敌飞比侠稳装术，该我了，超级猫速！我们该怎么找到一辆隐形的车呢？容易，无敌飞比侠伪装术。如果看到鸡蛋悬浮，就说明它在隐形的东西上。猜猜是谁拿鸡蛋砸了机动车呢？是罗密欧。你说的对，让我们去找悬浮的鸡蛋吧。千里眼。找到了，但是好
好像变得更加难闻了。再怎么样也不会比罗密欧弄破那个超级巨型蛋之后更臭了。好了，睡衣小英雄，我们必须要在事情发生前阻止罗密欧。现在我们找回了菲比侠机动车，我们来给罗密欧展示一下它能做什么。再多吸收一点恶臭吧，恐龙蛋，这将会变成有史以来最臭的蛋。看来吸收的差不多了。你们阻止不了我，讨厌的家伙们！是时候放出这个恶臭蛋。菲比侠机动车变形，我接到了。哦，天哪，他又跑了。嘿嘿，第2次就没那么幸运了，睡衣小英雄。哦不！菲比侠，你在干什么？扔得不错，睡衣小英雄，来接接看我速度最快的球吧！菲比侠，你不能让那个蛋破了。我想到一个主意。菲比侠机动车喷水，干得漂亮，菲比侠！不，我一定要撞破那个蛋。嘿，我最好一直跟着那只飞蛾，它可以带我去月之女那里。慢点，等等我，飞蛾。那又怎么样？还不是一样的无聊。你说菲比侠跟着你，也就是说他离开了总部？其他飞蛾们已经在试着去打开舱门了。如果菲比侠离开了总部，那我的计划就要成功了。很快，睡衣小英雄的总部就是我的了，我的了！哈哈哈！他在那里啊！你抓不到我的！哈哈哈！那只飞蛾去哪儿了？啊！我就知道他们需要我。无敌飞比侠伪装术。什么？雄鹰闪电！好了，月之女，快交出你拿走的第1期迷人闪电侠！嘿！菲比侠，是你在总部控制音响机，妨碍我们行动吗？那是什么？是我的飞蛾们在你们的总部，小吗？说得对，我有一个主意，水衣小英雄该上场了。这样就对了，再往左一点，我已经准备好破坏月球了。我感到很激动，主人。赶快住手，罗密欧！我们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交出偷走的望远镜。有入侵者，有入侵者。谢谢，我知道了。这声音不是聪明的菲比侠吗？很遗憾你来晚了。好好看着我是怎么把英俊的脸雕刻上月球的。超级大力金刚手！怎么回事？让你尝尝我菲比侠的超级大力金刚手的威力！我有跳跃实验室和机器人，就凭你们这些家伙是根本不能阻止我的。你们不是我的对手。说对了，转移你的注意力只是我的计划之一，第2步就是我的后援了。你没想到会是这样的吧？你们是跟月之女联手了吗？她也和我们一样，想阻止你的行动。别想动我的月球，罗密欧，它是我的。才不是！看样子该实行计划的第3步了。月之女说的没错，发痒袭击！停下！阻止他，机器人！没有人能逃过我的月光波。
你也一样，机器人。那是当然。飞蛾们、月之女、罗密欧、机器人忙着阻止对方。现在我们开始进行下一步的计划吧。超级大力金刚手，拿到了。没有望远镜的话，我就无法发射激光。好了，别再挠我痒痒了，走开，飞蛾们！嘿，看你往哪里走！跳跳实验室，拿回望远镜，机器人。这次可能确实要比平时多花一些时间了。哇！伙伴们，我们必须要集中注意力来帮助彼此。好的，继续向前。不，使之开。你们想变得更笨手笨脚吗，水翼小英雄？哦，看来你们已经很笨了。我们需要一个更好的计划。车子失控了，快点出去！我们连逃跑都是笨手笨脚的。什么？不，离我远点！你这疯狂的猫车！被我自己的射线击中了。现在你也变得笨手笨脚了，罗密欧，你必须帮所有人解除这种状态。想都别想！我能接受迷糊滑倒、无止境旋转，拥有笨拙滑滑手，但我永远也不会毁了这么棒的射线。哈，所以你要毁掉射线来解除笨手笨脚的状态啦？不，我不是这个意思啊！太迟了，你已经放弃射线了，罗密欧。哇哦！哈，你们简直太笨了！看好了，我是怎么离开的。这边，不对，左边。哦，照我说的，多淘气的家伙！他也笨手笨脚的，没法开车了。但我们要怎么样才能阻止他呢？这一切全都多亏了我的大坏盒子，不过是一些简单的变形和修改。会这样都是我的错。我总是用同样的办法，一而再再而三的想去阻止罗密欧。如果我没有执着于只用一个办法的话，那么罗密欧也不可能那么快完成他的盒子。我做的是一个大坏盒子，如果你要找我，我就在里面。你可以打电话给我。我们永远也进不去的。啊，你说的对，猫小子。但是或许有个办法可以让罗密欧到这里来。睡衣小英雄该上场喽！我是要当罗密欧市长呢，还是罗密欧国王？主人，你最好到外面来看看。什么？我的实验室在动？这怎么可能呢？电还没有充满呢！啊！出来，出来！机器人！超级猫速！什么？它怎么不动了？它刚刚明明在动啊！没错，他是在动，这多亏了我的超级菲利侠力量。哦，你竟敢骗我！我的盒子！主人，请您记住，这儿有陷阱！你还好吧？我还好，只要别碰到下一个。我想说我的招式才是最棒的，所以我获胜了。再一次，这里没有人可以比得过我。猫头鹰女才是获胜者。飞臂侠，猫小子，猫小子！我们下哦不，月之女抓住他们了。哦，要不是因为我总想着打败他们，他们就不会被抓走了。嘿，水翼小英雄该上场了。第一队获胜了！看讨厌的家伙们，看看我的飞蛾们运输战利品的速度有多快！嘿，月之女，
你的飞蛾们不错，但是我敢肯定他们没有强壮到能够拿回那个最大的玩具，那个巨型霸王龙。什么？这简单，我会让飞蛾们帮我把这个玩具拿回来的。什么？不对，你们这群愚蠢的家伙！我是要你们一起合作，把霸王龙玩具拿回来，明白了吗，飞蛾们？天哪，一点水都没有！我来帮你们啦！天哪，就差一点点。谢谢你，猫头鹰女。这没什么。抱歉，菲比侠，我不该对你有敌意的。我也是，猫小子，我们都有点失去理智了。不是你们两个，这些都是我的错。我很抱歉，我把所有的事都变成了一场比赛，就只是因为我想每次都能赢。还从我身上下来，你这个大耳朵的家伙！月之女是不会放弃的。一只小鸟告诉我，我们现在应该停止比赛了，然后一起获胜。没错，一个骗局，我就知道。不要担心，我没事。哼，我已经厌倦了只有一个睡衣小英雄的声音可以玩，是时候把声音一网打尽了。不，我要失去声音了。他把我们的声音拿走了。也就是说，天才罗密欧把我们3个的声音都拿走了。那是因为他太了不起了。那我们该怎么办？我们没了声音就什么也不是了，再也没有办法能够打败他了。而这些都是因为菲比侠没能及时把他的声音拿回来。罗密欧是一个天才，他是天才。哦，你想说什么，菲比侠？哦，你是想说现在睡衣小英雄该上场了？你是不是没睡醒啊，小短腿？想想看，有了这些声音，我能做很多有趣的事。睡衣小英雄将受到大家的谴责。哦，这比我想象中的更好玩多了。我怎么停下来了？或许是发动机出了问题。忍者们，扔掉那些睡衣寿司卷们！猫小子，救命！猫头鹰女，菲比侠！猫小子，救救我们！猫小子，救命啊！现在就去我们的下一个拍摄地点。我不能在追赶夜幕忍者的同时去救我的伙伴，他是在耍我玩儿。猫头鹰女说的对，生气一点用都没有，尤其是生他还有菲比侠的气。睡衣小英雄该上场了，而且还要像方大师那样冷静。哎呀，走错了，嘿嘿嘿嘿！伙伴们，我来了！救救我们！拜托，猫小子，快点救救我们！天哪！会没事的，跑快一点就行了。超级猫速！猫小子要保持冷静，按照计划去拯救他的伙伴们。别担心，伙伴们，猫小子回来了。他现在冷静又放松，就像方大师一样，超级猫速！终点站到了，亲爱的乘客们。
哦，这一路真是惊险。谢谢你救了我们。不用客气，而且我很抱歉之前对你们发脾气了，我真的是太糟糕了。没关系的。真正的猫小子回来了。谢谢伙伴们，我现在有一个主意，如果惹夜幕忍者，按钮，我的机器人就会待命了。别做梦了，罗密欧！嘿呀！什么？自求多福吧，讨厌的家伙！哦，我干了什么？超级电脑组装成的机器人猫小子3个机器人可不行。救你了！给我把这只小猫关起来！哇，这真是一场灾难啊！现在没有什么能阻止我了。葛瑞艾玛亚前来救援。什么？啊？不完美的机器人！你们2个家伙是怎么从里面出来的？就用了一个发卡，真是太神奇了。你们2个真是太棒了，即使没有超能力，谢谢。这没什么。你们是对的，我应该早点让你们帮忙。快点去抓住他们！睡衣小英雄该上场了，你们也一起来吧！超级猫速！帮我一起打败罗密欧，比成为超级英雄更有趣。艾玛亚变身为猫头鹰女，葛瑞变身为菲比熊。睡衣小英雄。我们要拿到罗密欧的超级电脑，如果关闭了它，就能阻止机器人了。那我们就行动吧。去帮其他人，机器人猫小子。菲比侠挑战！啊，你们谁才是真的菲比侠和猫头鹰女啊？我是真的猫头鹰女，我是真的菲比侠。我是。你们几个打扰到我欣赏漂亮的月亮雕塑了。那是猫头鹰雕塑，是你偷了它？不，我确定是你送给我的。不可能，那是我的。但它更适合我，不是吗？所以它应该归我。快说啊，说它是我的，快说！好了，超级大力金刚手！我的天！飞比侠！哈，那个小短腿可以尝尝在立场里被冻住的滋味。没人能够进入我的月光巢，也没有人能够从我这里拿走我的月亮雕塑，因为它是我的，我的，我的，我的。哈，你拥有它的时间不多了，月之女，你赢了，雕塑是你的啦。我们走啦。我就知道最后你一定会想明白的。菲比侠怎么办？我们会救他出来，也会拿回我的雕塑。你只要走大楼的安全出口，然后从安全出口把门打开出来就行了，好吗？那我们就试试看吧。来看看，去吧，猫小子，快！一切都结束了，月之女。猫小子，这下子我能把这个小短腿，还有这只猫也放进我的月光巢里，它们会被做成精美的雕塑。现在猫头鹰女要孤军作战了，你也想成为我月光巢里的一个摆设吗？睡衣小英雄该上场了，应该吧？好吧，我真的决定把它给你了，猫头鹰。月亮雕塑是你的了，放了菲比侠和猫小子吧。你真的说了它是我的了？它永远都是我的。蛋糕没有夜幕忍者的标志，看起来他知道会输。你在拿菲比侠的蛋糕冒险，但我们成功了，还拿到了超棒的方大师气球。你有没有听我说话？我要办一个蜥蜴主题派对。别只想着那个菲比侠，等一会儿你就能看到他们有多棒了。他们端着超赞的方大师蛋糕。我真的很想要那个蜥蜴蛋糕，但是这个没有用的蛋糕好像没人要。要不这样，我们大家交换好吗？才不要！嘿，好，我们交换。不，一个方大师蛋糕。是啊，这是最棒的蛋糕了。没有比它更棒的了，尤其是当你按下这里的时候。这是怎么回事？哦，这根本不是什么蛋糕，它是一个黏黏鲜奶油飞溅的蛋糕炸弹。
一个年年鲜奶油飞溅的蛋糕炸弹。没错，当最后一根冰柱也变成蓝色时，它就会把奶油溅到四处都是。当大家想要去清理时，就一个个的全部都被粘住。谁敢破坏我的派对，这就是教训！如果所有人都被粘住，就没有人能把菲比侠的蛋糕拿回来了。我很抱歉，菲比侠，这都是我的错。我刚刚或许是鬼迷心窍了，但是现在我有主意了，睡衣小英雄该上场了。啊，该吹灭蛋糕上的蜡烛了。哦，什么人吵吵闹闹的？记住了，第一个进去的获胜。我赢了！哦，那些无聊的睡衣小英雄在干嘛？等等，难道是派对游戏吗？来吧，再来一轮。